四月四日是一年一度的清明节，为表达全国各族人民对在抗击新冠肺炎疫情斗争中牺牲的烈士和逝世同胞的深切哀悼，国务院四月三号发布公告，决定于清明节当天举行全国性哀悼活动。四日早晨八时，香港特别行政区金紫荆广场举行升旗仪式后下半旗，哀悼新冠肺炎疫情牺牲烈士和逝世同胞。香港特区政府总部、中央人民政府驻港联络办公室、外交部驻港特派员公署等重要机构也下半旗致哀。上午十时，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与立法会主席梁君彦、行政会议成员和司局长在特首办默哀三分钟。同时间，有香港市民代表自发前往中环和平纪念碑前，响应全国哀悼活动。他们手举国旗和哀悼抗疫牺牲烈士、逝世同胞的标语，鸣响警报器，尽力低头默哀三分钟。参与悼念活动的市民曹达明谈及在疫情中牺牲的烈士时，哽咽落泪。他称，疫情爆发后，来自全国不同省市的医护人员纷纷前往湖北协同抗疫，这种无私奉献的精神让他十分感动。他感谢所有为此付出的人，并为香港及内地医护人员加油打气。当你见到内地的医护人员有这个疫症的时间，不停分批上去湖北做这个抗疫工作，那个无私奉献也都很令到我很感动。再看近期很多他们医护人员呢回去自己老家，我们见到很多的朋友欢迎他们回老家，所以有这个感觉下，我们自己都认为做中国人有这份情是值得自己骄傲的。